为伫咧嘉义县民庆乡诶三界公庙，伫咧搭档诶正月十三、十四和十五连续三天，拢会来举行着元宵庆典，阁有照庆诶活动。伊伫正月十三对我是对民庆来出发，因都经过着北港朝天宫、新港奉天宫、民庆庆神宫之后，在十四号下晡是登来到三界公庙，同时进行着一庙仪式。伫这场活动，竟有1888斤诶美国王，相当吸引大家诶关注。在现场的气氛是老在滚滚。建庙200年，为日本时代到现在将近100年的时间，民雄乡东湖村三界公庙每年伫正月十三、十四、十五连续三天，拢会举办元宵庆典以及绕境活动。在十三号，庙方队伍为民雄出发，沿途经过北港朝天宫、新港奉天宫、民雄庆神宫之后，十四号下晡回到三界公庙，并进行立庙仪式，并祈求武汉疫情会使早日控制，保佑人人平安。正月十三哦，拢有来这个迎大鼓的活动；正月十四嘞，拢去咱这个北港朝天宫、新港奉天宫、民雄庆神宫来回乡哦。啊，十五嘞，有这个平安的文章哦，啊，欢迎大家吼、哦、来阮家参香敬拜。啊，欢迎大家来咱东势哦三界公庙来拜阮的三界公哦，大家求大家平安，多赚钱啊！另外，当对了各顶头表演之外，现场有1888斤的牛王，吸引着民众到场观看，包括界官议员林淑婉也亲自到场共享盛举。东势哦三界公庙每一年咧办这个。哦，活动，小员嘛是拢来咧参与啦吼。啊，今年咱的平安菇一只是1800几公斤啦吼。啊，咱只神仙大德哦，也有想讲要来博菇，这个是很好的吼、哦。来博菇保平安，啊嘛祈求咱的国泰平安。三界公庙建庙伫道光年间。当初被叫三界公坛，光绪九年由当地村民修道重建一界。而在民国前五年，因为大地动庙宇全毁，因此迁到现在地址重建。民国65年新建妈祖后殿，一直到88年921大地动，甲同年10月22号面向大地动的影响，庙宇毁损严重。并在民国89年一月份，由全体村民以及女娃乡亲共同参与重建协议。在89年5月28号动工，并在民国91年12月18号顺利完成立会安置。新闻调民界官采访报道。面对新型冠状病毒来势汹汹，大家要记得这些习惯：量体温，勤洗手。减少触摸眼鼻口，避免出入公共场所，拱手不握手，发烧咳嗽流鼻水，请戴口罩。防疫工作大家一起来。